咱大家好。好。咱真欢喜哈，咱今日特别请到啊，做台北大学的会计系系主任李教授，来和咱大家来讲这两个政府内控问题的探讨。他也有很深入浅出的方式来跟大家说，因为这方面呢，还有经济人都欠缺了。啊，所以金华丽哦，来咱过去拜，来掌声来欢迎李教授。谢谢秘书长啊，还有各位早安。早安。今天真的很早，我说很少学到上课都在七点半，现在学校八点上课，学生起不来，所以现在学生大概课到排到九点。好，那其实今天很荣幸啊，有这个机会跟大家谈一下有关于政府内部控诉的问题啊。其实那个有这个机，有这个因缘啊，就是说在七月初的时候，那我在会计师工会上课啊，那张教授也在下面听我讲一些审计方面的东西啊。那他说：“哎，我可不可以到我们这个这个场合来跟大家分享在有关于一些议题？”我说我的专长是会计审计，好，会计审计就主要是私人企业有关于会计跟审计方面的问题。他说那谈政府方面的东西到底能谈什么？那我就想想说啊，那在民国98年的时候，那这个政府在推动这个内部控制，那就找我去参与了啊，那可以看到我提出我的意见，那我就在那个场合里面谈一些我自己的一些看法，所以我想就说那昨天刚刚讲说，那我今天来谈一下有关于政府内部控制的问题。老实讲啊，如果说今天要谈这个内部控制的问题，我觉得了哈，政府应该我们称为叫什么，先天不良，后天又失调，其实问题是非常非常多。那我等一下大概会跟各位谈几个问题哈，因为谈内部控制，我想因为各位都来自各行各业哈，对内部控制可能不是那么清楚哈，所以我大概会先介绍一下什么叫内部控制的意义。好，然后内部控制呢，它有一些主要的目标，目的在干嘛？然后，但是呢，各位应该有概念哦。内部控制它基本上，它不是100%有效的一个制度，一个机制，所以它有一些先天性上的限制，我们让各位可以了解。那一个好的内部控制呢，应该要几个条件，要有个要素。那我也会跟各位先做个介绍。但是呢，本来最后一个问题就讨论内部政府方面啊，它内部控制有什么问题？可是因为老实讲，就像我刚才讲的，政府在内部控制方面，它实际上是先天不足，后天又失调，到处都是问题。所以后来我想一想，我在介绍的过程当中就把它加进来哈，不要在后面再讲。那我为什么说这个政府啊，它是先天不良，后天失调？我不晓得你在各位我们在管理啊，我们建国刚一般的输赢呢，有屁讲声。回答话，各位觉得，在开始有那个台一公民的就没有那么好。我其实我是那个，我是家里讲台语，但是在学校讲课讲久了，因为我的到公告部的就属于我要搞。所以说各位那个，我说为什么政府跟一般的组织有什么差别？在学理上面，我们称为这种问题叫做代理问题。政府的代理问题是比较严重。那什么叫代理问题？我举个简单的例子，比如说啊，各位就以你的例子来考虑。如果说今天呢，你是讨债哦，我成立一个企业去做一些做点鼠标的探级。现在假设。这公司是100万出钱，各位想想看，
即个时阵，如果说我今天公司要买一辆公务车给总经理跟董事长，我出几万块当总经理跟董事长，各位会买什么车子？这公司我出几亏了，啊，突然这公司要买公务车、公务车，哦，总经理这里，还是当总经理这里，你招了，你那边什么车？哎呀，这个以前没得到，对吧？我没再卡多了，你再再回馈再造谣，但是各位要换个角度，今天你是上市上店九七的，你跟他五趴都还，五趴都还了，但是呢，赶快买一台公车，总经理甲当主管做，因为你是当主管，你五趴算真大，你五趴，你也没什么车。你也可以这么想，各位哦，同样一个决策，只是情境改变，你的决策就改变。为什么？自私。各位有没有发现，我在跟我们这些节目，当我是一个独资的企业的时候，出钱的人也会管公司，对不对？也会做决策。我们说这种情况比较，所有权跟经营权是怎么样合而为一的。可是到了上市上柜公司以后，出钱的人很多，因为我买股票，我自己投资嘛，对吧？如果人想着我不能买，我来做投资来管公司的会，所以他会把股东会把那个公司的经营权单大部分包下来，包当属会的，对吧？如果当属会的，他的也包括其他保护的啊，所以这种经验是吧？收益款，这个公司的收益款，但也经营款怎么样？你看人家意思不？这个时阵呢，分配掉有几个问题哦，就是这个叫代理，代理问题，什么叫代理问题？有钱的人，把公司交少数的人去管理，这叫代理问题。如果大家来做一路决策的时候，大家都站在自己的立场，拢在追求自己的利益，所以呢，这少数人被委托的这一群人，他常常会做出一些伤害到所有权的人的权益，来成就自己的利益。我举几个例子啊。我说可以招一百个人吃油啊，你可以知道东地市集。你知道他为他现在跑到大陆去，现台湾大概应该是五六百亿吧，六百多亿。然后招一百个做脚最大，脚最大的。但是呢，你看你发现那个案件，比如说我东地市建设，我跨了几代人，被来剔除。我给出诺诺，跟地主都讲好。多少钱？他就先找个人头把这块地先买下来。本来东地市建设是要买的哦，他就先找个人把它买下来。然后呢，没有多久，东地市再跟这个人头再加几十亿，再把它买回来。那个人头是谁？就是陈永豪。这个转手之间，口袋就可以增加十几亿，但这个钱上物价完全不足。所有的，你看王佑真是不是这样？整个力霸集团也是如此啊。现在去坐牢那个光大华龙纺织也是如此啊。要一败无情的连造，都招数人口袋，那他会伤害到大部分人来成就自己。好，包括外交会问我说，你像另外公建会型的公务这样。代理问题最严重的组织是谁？各位知道吗？他拥有决策权，可是他却没有拥有这个任何的股权，在这个组织里面，他没有拥有任何的股权。哪一种组织？可以猜到吗？政府。所以做决策的人，在政府机构哦，他做决策的时候。
钱的时候，因为都不是花他自己的钱，所以他不是会不爱惜。所以呢，进步是上无效率的组织政府。所以呢，跟这经济学家都在讲啥？都在讲一个进步，好的进步是啥意思？你家的在做的代志，你尽量卖管。伊爱做物件是，伊敢无要做，譬如说国防啊、国民教育啊、卫生啊，对不对？这方面伊来管的，因为呢，伊在民间能够做的，如果交给政府做，通常是又没效率又没效果。那比杰如来告的话，譬如说各位，你想想看，我们常在讲说啊，中油台电，各位哦，台电在去年。亏到3000多亿，亏到3000多亿，要不然中油。但是各位有没有想过，我们有另外一家汽油的石油公司哦，叫什么？台塑。它的价格跟着台塑价格亦步亦趋，对吧？因为咱在礼拜买钢铁啊，买台塑跟着调嘛，对不对？同样的价格哦，中油亏3000多亿。台塑赚多少钱？台塑赚多少钱？台塑的规模又比中油要小哦，碳一百一要3000多。各位知道这个效果，这个问题在哪里？因为它是国营的，它不会爱惜资源，不会把钱当作钱来做。所以各位你要知道，一间公司的景气。上市，为什么？我们那个这个主管机关，比如说金管会，比如要决定是景气的东西呢，你一定要设立内部控制来做一些管制，避免一些舞弊跟错误的发生，而且提升经营的效率。他要求公司要设什么？要内部控制。各位听懂的意思吗？你书记呢？伊是公司的头家，就是做决策的人，他不会伤害自己，知道吗？所以呢，他对中小企业其实没有这个要求，那中小企业也不会在意，比较不会在意内部控制。所以呢，各位话你讲，各位不晓得有没有体会？最需要内部控制的是谁？其实政府，但是呢，也因为他的先天不良，他的后天。造成他的后果非常的重要，所以说政府在这方面其实有非常非常大的改善空间，而且现在的主政者，不管是以前还是现在，其实对内部控制了解都不够。政府的内部控制几乎只着重在什么呢？我看你什么薪水，我看你控制了什么，但是呢，他又很僵化，很僵化。所以台湾的这个政府的会计主计单位是非常非常僵化的一个系统。等一下他们再跟各位讲。但是事实上内部控制不是只有这样子，内部控制涵盖的层面非常非常广。等一下呢，在民国98年的时候，政府忽然间说要推动内部控制，政府的内部控制哦。可是我98年的时候，我就跟行政院主计处跟那个审计部，我就跟他讲说，你们内部控制失败，你不管你走鸟笼，你也行。原因是什么？因为他们对内部控制的观念是错。好，等一下我再跟各位讲，为什么我认为他错。好，那我讲到这个地方嘛，各位应该可以知道说，政府为什么我们说他这个先天不良，那后天又失调？在讲失调之前。我们就来看看什么叫内部控制。一个好的内部控制应该要具备什么样的条件？应该涵盖的层面是什么？各位啊，其实一个组织，不管是企业还是一个政府，内部控制对他很重要。其实对一个人来讲都是这样哦。这种概念呢，都要再放在脑子里面，你这个时候你才会做事情才会成功。那我想在介绍这个政府内部控制的问题后天的部分啊，可能有一些问题。我们先跟各位讨论一下这个内部控制的意义是什么，先让各位了解，因为
各位可能对电风是非常的生疏，因为你不是学这个的哈。好，来看一下什么叫内部控制呢？其实呢，很简单，各位不用看这个字眼，就是说，一个企业啊，如果他想要达到他的目的，他的目标能够完成，他就必须要去做一些管理。这管理的过程是让他确保他的目标能够怎样达成。只是这个管理的过程，这是管理的制度啊，它实际上是由这个组织的治理单位、管理阶层跟其他人设计。其实就是这个组织的人自己去设计、去执行的一个管理过程，来确保这个组织的目标能够达成。所以说一样，人个人一样，组织也一样。我目标定出来了，我怎么样让这个目标达到？因为任何一个组织有没有达到这个目标，就像我们这个组织一样，我们有我们的目标，我们定出来很清楚。所以各位，这次我是第三次，我每次来感受一下，大家那个可以感觉一个氛围，大家对这个目标是。有共同的一个目标，所以大家的向心力很高。其实这是很重要的一个文化，一个氛围。大家组这个组织的这个目标很明确，啊，大家都是有共同目标，所以大家集合在一起，所以大家的心就会在一起。这就是什么什么，组织的目标就要定出。可是光有目标，你定得很清楚，但是不一定能够达成哦，因为你要去执行。所以说呢，我们先来看一个组织，它有什么样的目标？一般来讲，目标是什么？好，这个组织哈，一般来讲，它内部控制有三个主要的目标，一个是什么？一个就是，它要让这个组织啊，它产生的报告是可靠的。各位可能会觉得说，为什么要报告？我们像我们会计最重要的是财务报告，就像一家公司。他为什么定期的要跟社会大众公布他的财务报告？因为如果说你脑力高票，好，列公司要注意什么？你可以随时上，好，到这个股市观测站、公开资讯观测站，可以随时下载这个公司的财务报告。他的公司网页里面绝对会公告他公司的财务报告。你说他为什么要？那报告很简单，因为你把钱交给他，他有义务要跟你报告他的经营的情况。政府，因为我们缴税给他，他花我的钱，所以他定期的把进入的货币要对外公告，供我们民众交代。各位了解意思吗？各位，这个组织一定会把一些相关的资讯对外报告。像各位如果是组织的成员的话，其实这个组织它就有义务要把它公司的内部资讯跟各位传达报告。所以说，在内部很重要的是什么？报告，财务报告，包括财务报告。红线过个电啊，对不对？各位可以看到那个很多的上市公司报的是假的。他为什么要做假？还有他自己的有原因的，比如说。他可能怕股价跌太凶了，所以他就操纵财务报告。他有些虚荣是不可能的，对不对？他有可能吧？这些管理阶层想要套用公司的职称，他掩饰、做假账。那这个也是什么风险啊？所以我们今天有一个内部控制，要去确保公司的财务报告，它是按照规定来编制来报告。这是内部是很重要的，会背书嘛，作为康的。跟这一款，它主要是什么？那政府的主计单位，它其实有很多很多的规定在约束它的支出。那这个主要是也是这两个。但是呢，那个组织啊，它如果要能够生存，甚至于说营业的话、营运的话，还有另外很重要的，它的营运。整个运作要非常的有效率跟效果。老实讲，真的，政府在这个部分，它是最忽视。我想各位如果说有跟政府机构的话接触，你马上就会发现，你只要进公部门，就会发现哦，这公务机关行政效率不够吧？不够吧？啊，像我们学校是公立学校。那其实我们都可以感受到，那个整个行政体系非常没有效率，
这个不用修。学生他要学校来服务，他学生常常会觉得哇，学校速度太慢，然后服务的品质也有问题。各位可以想一想看，在我们学校，在去年曾经要推动什么？推动说这个职员上下班要刷卡，就打卡意思嘛。我们现在这个组织，这个整个学校这个教职员的出缺勤，还是用铅笔的，到时候就铅笔一样的，还是跟几十年前一样的。各位猜猜看，要推动比如电子刷卡，对不对？几乎所有的教职员都反对。各位知道为什么？各位知道为什么？其实，在世界，我觉得很难想象。啊，你小孩班就有人刷卡了，够啊，对不对？你有什么好反对的？你干嘛要签字的呢？对不对？但是刷卡就有什么问题？你不能够叫人家代签，是不是这样的？而且呢，早上刷，中午吃饭的休午休的时候刷一次，上下班在午休开始又刷一次，下班又刷一次。我问各位。他为什么反对？因为他现在的作业方式就是，签完以后就又搬了，然后迟到打个电话，哎，拿枪毙了，拿枪毙了，证据没有来就签喽，我帮你签，下次你帮我签，互相有利。所以学生有时候来去找某个职员的时候，他说找不到，因为每个职员他负责哪些事，但是你可以想想看。没有人管，他就你叫他改的时候，他改不过。为什么？效率小。像我最近呢，因为自己想要盖自己的房子，又申请建造啊，申请一些手续，我常常去跑一些区公所，去的时候承办人不在，然后他下次再来，我说你没有那个职务代理人吗？他说没有，对不起，就是这样。跑很远的，我要跑到新店去，我要从圣殿跑到新店去。跟他讲说，上下班时间你没有来上班，你总是要有租代理的。我说没有啊，那他在做公租，这边叫公租，对不对？后来我知道，他跑去那里了，在楼上做瑜伽，开班，然后民众免费上，他们职员上去上。可是你要去上，你也要有租代理的。所以跑几次之后都很大。人家说你们怎么可以这个样子呢？对，找了几次都不在，然后到时候你就白跑一趟，然后告诉我要需要这个证件，等下就会不够，我要再跑一趟。我还来各位这样，我都跑这个东西，你要跑几趟，非常有效。我再问各位一个问题，各位没有发现政府说预算都不够用，对不对？所以年年在举债，年年在举债。但是我问各位，政府在花预算的时候有没有很浪费？我跟你讲是非常非常浪费的，而且这笔钱花下去以后，这个效果如何？没有人会在评估，对不对？我刚刚最喜欢举一个例子，比如说台北市在前年不是办了花博吗？你在那开了多少？啊？100多亿。100多亿，但是各位，你可以想象得到，我只办一个花博，花100多亿，你看圣保还得了？有人去监督讲一百亿开的，跑过去了？我是够了，你再给我一点那个票，叫我去看，从头到尾都去看，心里心里。对吗？为什么办一个花博，花那么多钱，到底值不值？然后花下去以后，那个后效果是什么？从来没有去检查，对不对？我以前住在哪里？住在那个政大附中的那个社区，那个时候就要盖那个猫缆，那猫窝缆车。我心里就在想，住在那个猫窝下面，我在想说，哎。我会为猫缆而跑去猫窝去看吗？那个效率有多大？结果我们做了猫缆，那一条大概又是钱的，做下去大概又要赔钱。
那赔钱是谁的？居民啊。我们政治人物做决策以后，从来没有在检讨说他后面到底做怎么样，这个做下去到底是对后面的人是好还是不好？各位有没有发现，我们从来政府没有一个机制哦去检讨这个问题。所以我来跟各位讲，政治人物没有良心，你看他一动作就知道，不断的举债，不断的把政府的债务一直往上提升，可以，这个绝对不要停。为什么？今天我们借钱，我们是用到谁的钱？各位知道吗？我们的下一代，我们下一代他缴的税金大部分要还以前我们给他扯烂账，他缴的钱能够花在他当时的建设，就会很少。最后，他就会讲一件事：你去看这个人，不管是县市长还是总统，这个人主政者，如果不断的举债，我跟你讲。他就是我讲那个贷款问题是非常非常严重的政客。所以说老实讲，真的一个国家的政领导人如果真的能够把政府的赤字减少，我觉得他就功德无量。功德无量。一个月前我就看到新闻报道说西德德鲁瓦应该很有良心要德国，梅克尔已经宣布他们从今年开始政府再举债，而且可以还款钱在那边。你知道这种总理百中选一而已，这种总统是很棒的总统，他知道把政府的钱当作自己的钱在花，他会很在意这个部分。所以老实讲，真的政府都说没钱，你看一下我们台湾的那个现况，政府都会讲到钱很拮据，可是等到会计年度快要做掉的时候，正在做一件事，什么事？各位都可以感受到，钱都可以乱花，就消化预算。消化预算。我最近有一个学生，他是公务员，那他是什么行业呢？他是印钞票，所以中央印制厂那种印钞票。各位猜猜，中央印制厂他总共的印钞票而已哦。印钞票的话，比如说印一些什么护照，还有身份证这样。你知道那个印刷厂总共养了多少人？你猜猜看，只印钞票跟身份证跟护照，那个厂有多少人？各位猜猜看，将近一千。其实各位想想，如果是民间企业只是印钞票印这个的话，大概需要用到多少？我相信是100人以下，继续在印啊，是不是？可是他每年编的大量的加班费，我说你们人不会太多吗？还要加班吗？然后他们就平常就没事，没有事干的。然后就要找时间加班，你知道为什么？我说你为什么要加班呢？他说这个加班费不把它消耗掉，我明年再编预算的时候被砍掉。所以就一个问题就出现了，我预算只会越编，开始越来越浪费。他那个问题是在这里啊，我们从来没有一个机制在评估这个组织所做的决策有没有效率，有没有效率。我问他说：“那你们买新的机器不就好了吗？印得更漂亮，更精美啊！”他的机器是40年前、50年前的机器，印刷机哦。你看现在多进步了，为什么不换？为什么不换？换的话，那其他人都不会干。第二个，他还跟我讲，纸钞那个纸啊。印钞票的纸跟油墨都只跟固定价嘛，而且掌握价格掌握在别人手里，要多少就多少。各位知道为什么我们被人家控制住？这个主管不会去想说，哎，我这个纸钞啊，我就用别家厂商的，我就招标啊，我油墨就招标，对不对？
其实主管只要想到，万一我哪不能，我哪出代志，我唔知要管，所以我宁可不动。他不会想到改过，会听到一声。这个就是证明一个很大很大的问题。有看到没有？所以各位，你知道政府为什么？我刚才讲经济学家讲过，政府最好不要去做一些民间能做的事情，因为它会越管越糟糕。它是一个没有效率的效果的组织。其实也是因为这个样子，也是因为这个样子，政府特别需要内部控制，但是偏偏这些人，他对内部控制他不喜欢。为什么？因为一旦内部控制以后，他的压力就会怎么样？他何必把自己弄一个制度来绑自己？对，这种制度。所以一个国家会强，很重要的是这个国家的精英先把政府的制度先建好，让再由政府来去运作。所以呢，事先有好的政府的制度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我举个例子来讲，我常常觉得说，有一些国家很强，我要说美国好。会觉得美国很强，对不对？但是各位，如果你去美国看看，去美国的社会场所看，各位没有发现美国人民的素质在提高吗？你自己去体会看看。美国，你会觉得？好像我不觉得。美国平均的人民的素质没有提高吗？我觉得没有。如果你问我日本，各位你到日本去玩过，你会觉得日本的人民的平均素质？是非常棒的哦，有没有觉得？德国也一样，其实德国又比美国要好一点。德国这个国家很厉害，我觉得，它的人民的素质非常非常高，已经跳脱到那个什么，只是物质享受。各位有没有听过一些故事？比如我到德国吃饭，到德国吃饭，如果你叫太多吃不完，会觉得怎么样？大家说。那是我的事，我不够钱啊，对不？不够我多，但是他们就认为很浪费的食物，浪费了天然资源，他可以罚钱的，可以罚钱的。人家垃圾是怎么做的？你要买垃圾袋，垃圾袋是非常非常贵哦，你的垃圾袋是很贵哦。如果你把垃圾能够回收分开，能够回收的资源是免费的，各位听懂意思没有？可是你要装到垃圾袋之前，每一个家庭都会把垃圾做分类。为什么？因为你要装到那个不能回收，那是很贵很贵的，所以他们就很自然而然把垃圾做好分类。垃圾装进去前，都用垃圾压缩机把它压缩，然后再摆进去，能够装更多的垃圾。民众就自动自发地把垃圾做分类。各位懂我的意思吗？所以他们的环境是非常非常好。环境是用经济来不来的？你看大陆，各位到大陆去看就知道，经济虽然发展得很快，可是你知道它污染很严重，那将来怎么恢复？对不对？你这个空气污染、水的污染、土壤的污染，很可能你花更多的代价都回不来。可是人家国家又进步到什么？环保排第一。他们这个国家，如果你买房地产，你卖掉，绝大部分的利润缴税。他认为房屋是什么民生必需品，你不能拿来炒作的。你涨价的东西全部要归到这个里面去，这才叫涨价的。我们有吗？人家的制度都设计好，谁来执政都一样。台湾一个很大问题，制度设计不对，从很多地方都设计。我举个例子来讲，从最高层次，比如说我们的宪法，我想真的，你还相信五权宪法？啊，你觉得五权宪法是对的吗？以前我在教书的时候，叫做五权宪法是什么？老实讲，真的，等我长大了才知道，那是鬼扯。我觉得是鬼扯，对不对？你看我们的监察院，你看我们的那个考试院，真的有需要这样做吗？只是浪费了我们民脂民膏缴的税金，是不是这样的？你看看制度，然后你看我们的总统制，总统。有权无责，行政院是什么？行政院长是什么？
有责无权，所以决策权在后面那个总统。结果马上行政院长只是怎样炮灰，出事以后你就下台负责，可是决策权谁做的？总统。老实讲，真的，几年下来总统制，我们台湾应该实行什么内阁制？台湾根本不能实行总统。很多的制度设计不了，你权责不清楚，效果效益就做不出来。好，再来，法令的遵循，一个组织它有相关的法令要遵循。比如说，我举个例子来讲，像我们的食品安全，你再来出事情，对不对？食品的东西它有一些食品安全的条一些法令要遵循。同样的，政府也有很多很多的法规需要执行，什么什么环保法等等都要执行。那我们要确保可以执行，要能够遵守。高污染的行业，像绿月东前阵子在高雄出事情，你是高污染的废水，你就不可以直接排到我们的河川里面去，因为你省的成本，社会大众帮你付代价，对不对？以前我们的高雄炼油厂那个台肥。直接就排到空气里面去了，对不对？我早期去高雄的印象就是，还没到高雄就闻到先臭，闻到臭的台化，对不对？然后去就雾茫茫，现在其实好很多了。那你要环保的法律，你要去执行去遵守。那台湾的这个部分，老实讲真的，它有一部分它有一个在做，但有一部分它根本没有在执行。就像我们的食安为什么在出事？油啊，三氯氰胺，对不对？然后米啊、钾啊、飙升不起啊，就是什么？他平常没有在执行这些法律法规啊，其实他没有做得到。其实我们学会计的，我们最近也是在改革的哈。但是我们觉得就是说，政府你这边该管不管，然后他说要管的时候，他有没有真的在管？我举个例子来讲。我不晓得各位这里因为对会计比较不熟悉啊，像我们台湾的中小企业的会计谁管的？是我们经济部商业司。在法规里面，商业会计法是最高的法令。可是各位想想看，如果你有经营企业，你的报表有没有需要跟主管机关申报，跟经济部商业司申报？然后他就跟你讲说，你的中小企业会计是我管，可是他其实没有在管。常常这种法律到处都是，这法规的遵循事实上是一个非常重要，因为老实讲真的，没有真的落实，其实是没有意义。我举个例子来讲，在台北市也好，或在新北市，我们骑摩托车的形式，如果你没戴安全帽。出去看看，你大概只要碰到警察，你大概就会拦下来，太干了，就是这样子。可是你到中南部的乡下看看，是不是很多人没带？警察在那边大大的行过去，法律是一样的哦。可是为什么会有差距？其实就是执行，政府有没有在监督？有没有在执行？如果你只是定了没有在执行，其实那个法律其实没有意义。台湾有很多的政府单位，他对于法律定了但是不执行，所有的法律这很多很多。所以说各位都知道，我们现在一个组织大概有三个主要内控，只要三个目标，一个是我们要确保报表的可靠，再来就是。你的经营盈利要能够有效率、有效果。第三个，你要遵循相关的法规，相关的法规，大概有这三个目的，这三个目的。好，那刚才我讲了，这个是内部控制的目标，大概很清楚了。可是目标定出来以后，它不会自动就你想啊，你就做得到了，一定了。好，所以我们要有一些具体的做法。好，我们来看。可是内部控制哦，各位讲，它不可能100%有效，
你不能完全说哦，内部控制有了，那我刚才那么90%的定义，为什么？第一个，内部控制的设置，这整个设置跟执行，它是需要成本的。任何制度需要花成本，但是跟各位讲，任何制度都要这样搞，都一定要考量一件事，我们做它执行它的效益产生的好处，一定要大过于我们所花的成本，否则它不是一个好的制度，一个过于健康，所以它是成本效益。换句话说，我们在设计一个内部控制的时候，它就不会去追求这个制度是要100%的有效，为什么？因为那个代价也太高了。这样各位了解吗？现在因为有电脑的协助，可以把内部控制怎么样的执行的成本大幅的下降。所以现在内部控制可以做得更好，但是也不能够确保100%的有效。但是电脑提供很大的帮助，做内部控制，电脑是很大的帮助的啊。第二个，设计内部控制的时候，你可以设计不良，你设计的没有很好，还是有人可以赚到钱。好，当然就是他先天上的设计。那你说好啊，我如果要不肯，我愿意花成本。然后也可以尽量把它设计好，那可以100%做到。老实讲，也不容易。为什么？因为内部控制要靠人来做，要靠人来执行。人，我不讲这个，有人的地方就会有负担，对不对？有人的地方就会有负担。以前啊，我在企业界做过事，然后曾经有一度排外说，哎，我要回来念书，回到学校教书的。还是要在企业界做事情，那家人也好，屁孩也好，他单纯，你得告一百万，反正他单纯，真的这样子吗？我跟各位讲，等我进去以后发现都不一样，只要有人就能做，内部控制需要靠人来执行。好，我问各位一个问题，内部控制谁设计的？管理阶层。内部控制的管理阶层可以逾越，他可以直接跳过去。所以重大的舞弊案件，我敢跟各位讲，绝大多数都是管理阶层逾越的。这个本来都有很多层层节制啊，他竟然发生这么大的舞弊案件，我跟各位讲，90%以上都是管理阶层逾越过去。为什么？直接下条子就结束。老实讲，真的，各位，如果你问我说，台北是有几个那个大的舞弊，桃园最近也有，对不对？那是我们。我问各位一个问题，你看台北市哦，那个双子星大厦800亿的工程，招标到最后变成了废标，这么大的一个招标案哦。政府一个第二院竟然发生这种事情，老实讲，真的，你若问我的意见，我觉得是高层的问题，逾越过去，他没有按照那个招标程序，找了一个没有才艺的一个公司来来承包。老实讲，真的，那个没有才艺的应该是要转包的，问题是他没有转包出去。但是你今天这个招标案就是要防止这种情况再招再转包的问题，很有办法手。你跟我讲说高层没有事，没有问题，我不相信，我不相信。所以说各位要记得，像这种大的舞弊案件，各位还记不记得几年前的李登辉时代曾经发生过什么拉法叶案？佣金100多亿美金，光采购案，那个买那个舰艇，100多亿美金，你看那100多亿美金有多少？花匾说要抢，动摇国本在所不惜。我就跟我学长说，我敢跟你保证，查不下去，绝对是真的。而且它涉及到不是只有台湾，涉及到法国的报纸，涉及到中国大陆的领导阶层，你动摇国民怎么查？所以
只要你下台啊，查出来的美石沉大海。各位，你跟我讲过台湾哪一些人跟这案子有关，我都可以猜得出来，都可以猜得出来，因为查不下去，我这边觉得查不下去，你放心好了。管理阶层里面，对不对？串通、内部控制很重要一个方式就是层层解制，什么叫层层解制？我们叫职能分工。我不晓得各位知道什么叫职能分工。我们在面上讲说啊，管钱的不可以管账，各位这种意思没有？为什么管钱不可以管账？很容易舞弊啊！我钱拿去挪用掉，我就说这笔钱我已经输，为什么花掉了？那你花掉以后，你就可能就不会被注意了，你钱就真的变了。我管财产，我不能管财产的纪律、财产目的，不可以管。为什么？我把财产拿去拿回家用，然后说报税，你怎么查起呢？我授权你做，我就不去执行，对不对？我去做什么？我不能做事后评估，说啊那个决策做好不好？这是我的决策，我再来做评估有什么？是这样，没有，所以我们要做职能，但是各位啊，只要有人就会怎么样，串通，串通就是啊，我们现在就找我们在一起，变成这个技术完全都没有。所以我刚才讲，舞弊案件，尤其是政府单位，你会觉得很离谱的案件，我跟你讲，你把它查下去，抓出来绝对不是这样，对，他会像霸主一样去挂。各位听到没意思？所以呢，老子跟各位讲，有些案子会查不下去，是什么？因为其中有一些人涉及到好事。各位相不相信？有意思的案子，我会觉得到这边不了了之，除非犯罪，除非执政判断。否则，林医师的案子会不了了之。各位可以想想看，林医师可以一手遮天吗？他那个涉及到高层，高层，所以后来声音就小，对吧？我觉得到最后就不了了之。内部控制需要人来做判断，需要人来做判断，可是人会怎么样？会判断错。所以各位，一个内部控制好不好的组织，他会要求什么？他的人员的素质，他会非常尊重专业。这个位置需要什么样的专业知识，他就会特别去挑这种专业知识来做。然后他会职前训练，会再做在职教育。然后会有一个好的人力资源政策，将来这个人升上去，他要具备什么条件？他要有一个干部的培养计划。如果这个公司有很好的人事制度，一般来讲，他的内部控制非常的赞。为什么？因为好的内部控制需要人来执行。所以，人才的培养计划。叫人啊，叫人力资源管理政策，啊，非常非常，有制度，还有内部控制啊，是要帮一个组织要量身定做，它就像人的衣服一样，人可能会长高，会变胖，原来的衣服本来很适合，很不错的，可是会随着这个组织的变化。会变得不太不会破，可是谁来告诉他呢？一般来讲，我们就要一个专责的单位来负责整个制度的监管。一般来讲，在公司里面，我们叫内部稽核，会知道吗？叫内部稽核人员。像政府的话，它主要是由审计部在做，监察院的审计部。但是审计部呢，它只着重在预算的发布，
你有没有按照预算的规范来执行？啊，讲真的，他是很做，只是做法律的遵循。你有没有效率？有没有效率？其实也不是很在意。制度，就说这个环境在改变，你的制度没有改，完全就是失效。所以有很多的内部控制，它先天性上有这些问题，不太能够百分之百。所以你看，我们政府的制度啦、法规啊，它要有一个单位来检讨。老实讲，真的，台湾有很多法规四五十年从来都没有在修改，我们的组织结构也没有因为环境的变化做太大的变化。事实上，这个就是电力工人是够好。好，那各位我们来看一下。各位啊，从这里你们马上可以想到说，内部控制很重要，很重要。但是内部控制怎么样能做好？它不是用嘴巴喊的哦。一个好的内部控制，它应该要涵盖到五大要素。各位记得五大要素。各位啊，我怕你听起来会觉得很枯燥，我大概举一个例子给各位看。比如说我在学校。常常很多那个快要毕业的学生就跑来问我到底是什么。现在再过一年呢、啊，或者是半个学期，我就要从学校毕业到社会。那我现在很茫然，很茫然，因为我不晓得我要去升学，还是要去考公务人员，还是就到会计师事务所去工作，还是到民间的企业去当会计的工作或财务的工作。我说他觉得他很茫然。我只要听到这样的话的学生，我大概就觉得这个学生本身就有问题。为什么？你都快要毕业了，你的目标是什么？你自己不知道，对不对？因为你的目标还没有确定，你接下来你要怎么执行，你就没有个底了。也就是说，你现在完全是空的，对不对？好，那我问各位一个问题：如果说今天。我为什么要谈这个问题？今天如果说这个学生跟我讲，老师，我毕业以后我就是要考会计师，先考会计师，终极的目标就是考会计师，或是我要升学，目标很明确清出来了，对不对？目标清楚了，第二个大脑就会想到什么？我从下决定这个开始，我开始要朝这个目标来怎么样？来挺进，对不对？来努力了嘛。他马上会想到什么东西？他马上会想到什么东西？目标第二天马上想到什么？那什么情况底下会造成我达不到目标？有哪一些的风险在？是不是这样子？你有这个风险意识，你才会想要去防止这些风险发生嘛？各位听懂意思没有？好，我现在问各位一个问题。我要考，比如说我要考会计师嘛，所以你马上去收集什么一些要考试的科目，对不对？然后你马上就想到，那我怎么可能会让我考不上？啊，比如说太懒惰了，对不对？然后直接来不及，这个时候你马上就要想到，我为了要防止这样的风险，我可能在规划这段时间我要怎么办，要考这个科目怎么样把它安排，就这样子。而且呢，我的时间不太够，我开始要很积极的在准备，对不对？你开始有这样的因素是吧？所以说各位很简单，今天你的目标定在那里，它不可能主动达成。那我们的好的内部控制就是要确保你的目标能够被达成。好，我们来看一个好的内部控制有几大要素呢？第一个，控制环境。什么叫控制环境？这五大要素里面啊，控制环境是最重要的。什么意思？各位看嘛，什么叫控制环境？它是指管理阶层对内部控制有没有正确的认知，然后呢，还有你到底重不重视，还有你会不会以身作则，建立这个组织的诚信的文化。这个有点讲起来有点抽象。我问各位一个问题，我想各位都有很多的生活上的历练。我问各位问题，
我说这个小孩子，他的品格教育，你觉得受到影响最大的是哪？谁对他影响最大？啊，如果讲的是家庭，对不对？你有没有发现，父母的价值观、父母的道德观、父母的生活哲学，他会深深的影响到什么？小孩子。小孩子看到父母这样做，他就知道你在注重什么东西，对不对？所以说，你今天说我要只要做一个内部控制，可是你这个在位的人、领导的这个组织的领导的管理阶层，他不重视，他马上就知道你什么玩家，是不是这样子？所以说呢，你要看这个企业的内部控制，你就要跟谁谈。管理阶层去了解他到底重不重要，到底重不重视这个工作，还有他有没有真的以身作则。好，这样真的，你看我们以政府来讲好，你看这个角度来看，你觉得台湾政府的内部控制文化，这个整个的控制环境好不好？其实非常非常差。我举例子来讲好，你觉得台湾你知道吗？我想这个马英九。他的价值观里面应该可以清楚描述，对不对？看起来他是在执行他爸爸的理念，有没有看到？其实下面他所弄的这些这个行政官僚，就看到总统是这样的认知嘛，对不对？所以他推动制度的时候，他有什么样的感受？对不对？所以大陆来访的人不能拿国旗，在我们自己的土地不能拿国旗，那么奇怪，对不对？你在外交政策上反映的什么都不敢讲。讲好听点叫外交修订，对不对？根本没有外交工作，对不对？基本投降，外交基本上都不跟中共对打，对不对？就是爱怎么样就随便你搞。他讲人，他就把他整个了，这个叫我们叫外交修订，修到最后，那我国际地位在怎么样？只能往下降。现在很多国家都说，哎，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一省。你看变成这样，我们也不反抗了，我们也不去 argue 了，那大家就变成社会的共识、国际的共识，那这很糟糕。所以说，你会发现到我们的那个什么，那个领导人的那个认知，影响到整个团体、整个组织的认知。这样跟不断了解，所以说老实讲，真的，台湾的控制环境其实不是好。我现在就跟各位讨论，台湾的内部到底这个地方出了什么问题？在民国1998年的时候，这个行政院那个时候行政院长是吴敦义了哈，他说：“哎，他就发现他政府的内部控制其实是乱糟糟的。”他就说：“好，那我们要怎么样？我们要去推动政府的内部控制。”所以民国1998年开始，会去看那个网站，他就说政府在推动内部控制。那1998年的时候，因为在推动的过程当中，那个。行政院主计处又跟那个审计部、监察院的审计部，然后就跟我们那个学校公共事务学院，学校一个叫公共事务学院，就合作，就是说看看能不能协助他们。那因为我是会计啊，我们会计都会讨论内部控制。哎，那我们请那时候当系主任嘛，哎，我们请系主任一起来协助。我一去现场去听，我不知道，完蛋，他的内部控制不会成功。为什么？因为我到现场一看。推动内部控制的单位是谁啊？是行政院主计处，也就是行主计单位的最高的管理阶层。行政院主计处，显然，各位，显然，在我们政府领导官员，比如说像行政院长或总统，他所认定的内部控制跟谁有关系？他把这个内部控制的推动交给谁？主计处，主计是什么？就是政府的会计。所以显然，各位会发现，在政府的领导人的脑袋里面，他认为内部控制只有跟会计有关系，是不是这样？可是政府的内部控制最需要改革的是哪一块？各位知道吗？当然很多了，还包括效率跟效率、法律的遵循。我问各位，这两个部分跟主计人有没有关系？啊，没有关系，
公务员常常翘班，不在办公室里面，跟主计人有没有关系？你有没有去要求你的主管事业按照法律来执行，跟主计有没有关系？主计这部分也有问题，我不是说没有问题，没有问题。那我问你，他的观念里面只有主计跟内控有关系，那我问你，那刚才我讲的那些效率效果法律遵循你就不管了吗？是不是这样子？所以呢，当在做那个限制，我就讲一句，我说虽然呢，我说我很荣幸，大家都觉得内部控制是会计的一个工作，但是我说内部控制的目标，其实它的范围远超过会计涵盖的范围。我说你今天如果把内部控制的制度的推动交给行政院主计处，谁会听主计处的？谁？老实讲，就是主计人员，是不是？经济部、内政部各部会会不会听你主计处的？我可能也代替，你跟他是平行的，对不对？内部控制可能要求，你要做什么要做什么，他问你说我为什么要听你，对不对？所以他需要由更高阶的人来做横向的协调。所以主计谁要负责责任，会知道吗？就是行政院要负责。内部控制的推动是要由行政院长来推动的，各部会各司其职，推动他相关的内部控制。我说你如不信，你等着瞧。我说将来你们内部在推动的时候，你只会涉及到主计，其他当然不会理你的。我一讲完，以下那个主计的人说讲得太好了，为什么？因为他们觉得很无奈，为什么？因为主管认知不对，他就直接交给主计的人。主计的人发现说，哦，他的能力不够，他的权责不够，他推动是有问题。可是主计人员他被强迫要接受这个任务了。这几年，这一两年，我碰到政府的主计单位，跟他说：“哎，跟他拜看说，哎，内控推动怎么样？已经过了四年、五年了。”我说：“你们那个推动的怎么样？”啊，卖够了，不然被炒了。看到没？真的没人理他。所以内控控制，我一开始就说你注意到失败，但是不会成功。因为你的怎么样？你的领导人呢？他认知是错的，各位听懂意思吗？他认知是错的，所以其实整个的控制环境不好。控制环境不好，老实讲，真的，各位知道，控制环境是所有其他要素的基础。老实讲，真的，就像我刚才讲，家庭教育不好。父母的道德观念，这个价值观不好，这个小孩子成功的几率高还低？低。你不要讲说他后天可以再培养，我讲真的，是可以的，但是做得好几率高不高？不高。所以各位，我们的子女的教育靠我自己，这个不好。大概很好的几率也就不高，为什么？它是基础。管理阶层注重，下面才会注重，可能都是玩家。那你不要问我说，等一下我问我说，那内部控制要注重什么呢？请各位注意，第一个，你可以考量一下管理阶层它的道德观跟价值的落实。老实讲，真的，像我们有时候。跟你们买股票啊，好像真的，在我观察这么多年来，如果你买这家公司，买这家公司的股票的管理阶层，如果你觉得他道德观是有问题，价格那个诚信他不太注重，就不要买他，不要买他。他股公司再好，你都不要买他，为什么？因为他可能会骗。财务报表舞弊在我们会计里面是常见的，你会被骗得不知不觉。你看一下那个之前讲的博大案，会计不知道博大案，跟你讲他赚多少多少，都假的，连销货都是这样进进出出，进进出出，
有进货，有销货，都是看起来都很正常哦。太不容易，太不容易，根本不容易。所以说呢，管理阶层他的这个操守到底要不好，控制环境到底会不会？还有，他会不会？就是说他他会尊重专业，不会尊重专业。这个位置需要什么样的人来做，他就需要具备什么样的专业知识，他就会很尽力做。好像真的会不会跟我这个台湾现在的行政官僚体系，我发现这个部分还蛮缺乏。我举个例子来讲，你看我们的教育部长，中学教育。那天上个政治初试，我到他选题目工程，我看他选题目工程，我们有很多的那个官僚体系，他其实都是丑女，都丑女。我跟可能跟我们现在的总统不好，我可能就分个位置给你，在那个位置里面，你不见得专业知识，中钢。中华电信这种半公营的企业，你会发现上面的董事长都是什么帮派，都是抽性质。好像真的抽佣也 OK， 但是有时候成长会发现派去的那个人，他可能没有这方面的专业能力。派去中钢的董事长，常常只是因为他是腐朽，然后就派出去。那个位置。我们很多做什么什么什么那个什么膨胀事务的啦，看今天昨天那个劳动部长下来，我们在翻阅旧账，过去总共有十七个院里面17个部长级下来，有好多的部长下来，我们看他专业病，跟他所在位的那个职务是不相符的，不相符。对啊，这个领导阶层他没有这份专业。好，受查者，那治理单位的参与，这个主管这个单位里面，它有一个监督的单位，比如说董事会，像我们政府有一些什么，有一些像这个审计部、监察院在做监督，那么他是不是很弱势的在参与？有的公司你看。各位有没有听过独立董事啊、审计委员会啊？那个都是公司自己单位，他们有这做真的做假，那是很重要的。有的公司在这做假，只是个花瓶，但是有的公司很落实在执行。像这个公司，它的内部控制能力就比较好。哎，整个经营理念，刚才讲过，组织结构，这个组织的它是怎么去划分的？我举个例子来讲。像有些组织啊，就非常的善心，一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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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命令就从开始下层一直下一下。这种的内部通常比较严格，政府通常属于这种一层一层一层。所以呢，很多的公共单位它都会签公文，怎么样上面要一直盖章，那就是内部控制，一层一层。有的组织很扁平，可能领导阶层下面就是一般的职员。那这叫扁平式，它的内部控制比较差。可是问题，它内部控制比较差，可能它能够下面得到资讯，可以很快传达给领导，那能够去做事情的反应，所以不见得比较坏。所以各有优缺点。政府的单位通常是属于像军队一样一层一层。那这种内部通常会比较没有权责的划分，这个组织权责有没有划分的很好？有好两个，有权无责，权责划不清楚，好像人再多都没有用。我们不是有一句话吗？什么一个和尚是什么挑水喝，两个和尚是抬水喝，三个和尚抬水喝。为什么？他不晓得要怎么分工啊？这有个吵来吵去，一团乱。人多不一定好办事。你的权责如果没有划分清楚，老实讲，真的。人再多都没有用，所以说权责要非常的清楚。为什么？
出事情的时候，我才可以知道怎么救责，谁要负责任。他知道他为这负责任，他就会很专心、很认真去执行他的职责，都听懂意思？所以职责的划分，全责划分很重要。还有刚才讲的人力资源政策，这个组织里面有没有很好的人员的培育计划、筛选计划？如果没有，他的环境不会太好，因为内部是毕竟要人来做。老实讲，真的，一个组织最最重要价值的东西是什么？就是什么？就是人，就是人。一个很能干的员工，可能比过几个很平庸的员工。你跟他交代一下，他马上就帮你处理。有的是你要抓着他的手这样做，指导他这样做，他快气死了。有问题他也会告诉你。所以这个组织的人才是很重要，像各位坐在这里，应该就是在做这个部分。我们要把这个组织的人力资源给它扩大，把它提高。那当然，这个组织的成功的经济很高。一般来讲，人力资源政策是很重要的。好，这个是第一个，控制环境很重要。所以老实讲，真的，现在如果说我还有机会去一个组织里面做事情。那老板可能会交代我，那你报最后这个，老实讲，这个如果我发现老板根本不注重这个，啊，你推动一下，帮我做做，我就会跟他讲说，没有成。你如果没有全力 support， 我会跟你讲，我不太愿意做，因为一定会失败。你一定要全力 support， 这我在过去的经验里面成功过很多，因为老板在推动这个时候，他本身没有很注重，他可能只是别人压力，啊，你推动这个，人就叫你推动。他都不太出面，像这个制度就不会这样。所以各位，第一个很重要的就是环境。好像台湾的政府现在目前共生环境其实并不理想，并不理想。所以说，你说下面要做的很好，其实就不是很好。我再看一下，第二个是什么？控制环境好，还有一个重要问题。接下来马上问一个问题：这个组织里面有没有一个机制？告诉他你如何去辨认评估因应可能会造成没有办法达到目标的风险。这什么意思？就是说你马上就要碰到问题，目标都定出来，那我有什么样的风险会让我达不到？你有什么样的机制来 identify 去辨认出来这样的风险？因为你辨认出来以后，你才会防范于未然，对不对？你才会下应对措施啊。各位听懂意思没有？所以风险评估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让各位有个概念，我今天一件事情目标定出来，可是成败与否，在这个关卡可能就占了七成。你的策略。要达到那个目标的策略，能够做对，怎么样把那些风险把它降低到你可以接受水准，这个部分就占了七成。你的执行面一旦决定策略怎么做以后，再执行，成败的几率只有占30%，执行面只有30%，所以这个阶段是蛮重要的。我举个例子给各位听，各位不要认为说一个好的产品，一个好的人才，在竞争过程中一定会被留下来。他可能会被淘汰掉。你的决策只要做错，风险没有判定对，可能就失败了。我举个例子吧，我们以三五年来讲，各位还记不记得我们以前那个陆放母鸡？还记得吗？有两种规格，有两种规格，一个叫我们叫大袋跟小袋，记得吗？小袋叫贝塔，大袋叫 VHS。我家里还有这种机器，而且大袋子，只是现在很少用那个大袋子。各位，哪一种机器比较好？贝塔比较好，还是 VHS？ 各位啊，如果你有买过那个机器，贝塔的机器贵很多，因为贝塔比较好，它的画质比较好。它是谁发明的呢？苏宁。可是几年下来以后，各位发现到底这贝塔。跟 VHS 是东西吧，机房发明，后来谁竞争的时候谁存活下来？啊，
其实是一个天使，对不对？大袋子哦，各位知道为什么好的产品被淘汰掉了？各位想过这个问题？它比较好啊。好，原因是什么？Sony在发明了这个录放影像的时候，以后，他说我的产品比别人好，所以我要卖给什么？卖给有钱人，卖给欧美这些国家的家庭，因为他们消费得起，所以呢，我价位定得很高，所以卖到欧美。可是被这些钱说，哎，我虽然比较差，可是我要打入一般家庭，让别人都看买得起我的机器。所以它是价格是比较低价在竞争，可是到最后发现到什么？他没有想到一点，我们买录放影机是要看录放影机，还是看袋子？看那个电影的袋子，还是要看机器？我们还是看袋子耶，知道吗？我问各位一个问题：今天我一个影片商制造录影带的时候，他就看到很多 VH 很多人买嘛，对不对？然后贝塔比较少的买，那我。开始制造袋子后，先制造 VHS 还是贝塔？那一定 cost 成本很低嘛，对不对？我当然是要卖给什么 VHS， 我甚至贝塔都不要。结果你知道，买贝塔机器的家庭就发现到，哇，我能够选择的影片就怎么样，比较少，又又贵。那我买这个机要干嘛？所以后来连有钱人都换成 VHS。所以贝塔就不同了，你知道他策略错了，他策略错了。各位还记不记得我们那个 DVD？ 对 ，DVD 机应该有吧？以前呢，我就买了 DVD 机，我说哎，买好一点的 Sony。买来以后，发生什么事情？你知道吗？发生什么事？学生拷给我的影片，放进去。挑片，这个不能看，那个不能看，怎么办？不要，我就跟厂商讲说，给我最便宜1000块一台就好，他什么片都能看，所以后来连我 DVD 都买便宜的杂牌，他什么片都可以计较，听懂意思吗？所以有时候我们的策略如果做错，好的产品、好的人才照样会被怎么样淘汰。所以怎么样的去 identify 出来的风险，事先就看到了，这样的机制是非常非常重要。所以呢，在大型的企业里面，像尤其是金融企业、保险，他们都有一个部门叫什么？有没有听过？叫风控。他有一个部门专门在评估这个企业将来会面临什么样的风险，然后在之前就开始做应对措施，风险。老实讲，真的，你没有做事情没有风险意识，你有时候会碰到一些风险是你措手不及，你就没有发生。所以，任何的组织都要有。这样的一个风险评估的时候，这样各位了解这意思没有？好，我这个产品现在卖得很好，不代表它会很好，对不对？我举个例子来讲，我常常讲说，台湾有好几个产业都昙花一现，你看各位有没有听过以前叫什么葡式蛋挞？哇，大家都抢啊，对不对？可是你要不要投进去？很多人看到人家做得很好，就一窝拿去做，对不对？可是你发现没有，后来进去的都怎么样？都惨赔。为什么惨赔？他没有想到他在进去的风险是什么。老实讲，真的，葡式蛋挞的技术门槛高不高？你说啊，很难做，没关系，我就是去找那个什么，你应该是澳门的，我就找澳门的师傅来做，比你更苦吧。对不对？那什么困难？你说你做巨蛋面包，万一些。所以各位没发现，你在投入任何的决策、任何行业的时候，
风险要先想出来。我刚才讲一件事情啊，我要卖5万米虫，假设我要卖5万米虫，你要想到的是什么？你要想到说，我要让我的客户吃了以后，还会再回头吃，开着车到老远还愿意回来。如果你做不到这一点，你不会成功，对不对？各位听懂意思没有？你不要想说我卖一碗要赚几碗的话，你就这样想，没有，不会成功。各位懂这意思没有？所有风险评估都要把它想出来，我的老师教会你，不要随便乱投资。HTC 在很好的时候，我都会跟你讲，我说 HTC 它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它都跟全世界一流的厂商在竞争，跟谁竞争？跟苹果、跟神送、跟 LG、跟 Sony。他产品好还不够哦，他要有比对手强才有用。各位看到没？所以 FCC 我想完没多久，第二年我下来。各位知道有一家很大的那个手机知道叫什么？诺基亚。我跟各位讲，去看看以前的那个诺基亚，是全球第一大的什么手机大厂，他只有一个决策没做对。就下来，公司就卖掉了。什么手机？他不觉得智慧型手机是未来的趋势，所以他真的只做传统的手机。但是他没有想到，智慧型手机取代了传统手机，他去不复返。想要再回过头来，来不及，来不及哦。这个世界级的公司就下来了。各位知道风险，你抓对了吗？你有没有先想到？所以各位，风险的评估流程很重要。还有资讯性，今天我要达到这个目标，我要不断的在努力。但是你在努力的时候，你可能需要修正的，你要去协调各个单位、组织成员怎么样去努力啊？要不要资讯？要不要资讯？我现在做这个决策，哎，到底有没有达到目的？我是不是事后需要修正，叫回馈，对不对？再做决策，再回馈，再修正，不断修正。然后我要指挥我的其他单位来配合的时候，我要不要把资讯传达给他们？要不要？所以呢，你这个组织里面有没有很好的资讯系统跟沟通的管道？你一定要有这样的沟通管道。这样了解吗？当然，这不是在做的工作，我只是各位观念。像我们会计是资讯系统，我们叫会计资讯系统，就是这个经济活动，我怎么样把它记录下来，然后报告给相关的利害团体，让他们知道我们在做什么。那我的目标到底偏差了没有？有没有达到目标？怎么样调整？要修正。所以说呢，我们这个组织里面，我们这么大庞大的，超过20000多个会员，对不对？我们在。做任何决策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要把资讯传达给我们会员？是不是？各位知道中共不再乖那个叫什么法轮功的那个？各位知道中共很害怕法轮功的，就把它当作是一个有害的政权的一个团体，所以破坏法轮功，知道吗？你知道法轮功为什么让他们很害怕？知道吗？他那个共匪的力量，下达指令马上就集结，很厉害。老实讲，真的。我们的瓷器有没有透明的？瓷器，你看它的那个系统是多绵密的，只要资讯下来，马上那边就动了。好，所以你看我们有灾难的场合，就看到什么瓷器。这次呢，复兴航空，你看我们看到瓷器的人，他们组织的整个系统，非常的那个资讯非常的流畅。所以说，一个组织要能够成功的，这个是不可或缺的资讯系统。好，这样了解吗？好，再来资讯系统，我就不再讲，就是说我们可能要去检讨一下，我们的组织有没有畅通的管道，让我们成员随时随地，接受到我们这个组织的资讯。
好，控制作业，控制作业，什么叫控制作业啊？就是说我们平常啊，为了要达到我们的目的，常常会有一些什么东西，有一些日常性的工作，我们的指令必须要被我们组织的成员能够怎么样，能够确实的执行。我举个例子来讲好了，比如说今天一个企业哈，今天要把东西卖掉，所以他就有一个内部控制作业来专门在执行销货相关的活动。还有销货都关于什么？我们跟收钱、收货都有关系。所以我们在实务上，我们常会听到什么？啊，我们有销货循环啊，行销、销货循环。什么叫销货循环？比如说客户跟我们下订单以后，到出货到最后钱收不回来、收不回来，我们要有一套的控制作业的流程来控制这样的作业，避免发生一些错误跟什么样舞弊。我举个例子来讲，比如说今天呢，客户给我一个订单，可能打电话，可能发 email， 可能发信件，都可能传真都可能。可是他传到我这个部门来的时候，我们肯定要问一个问题：谁才有资格收到这种订单？是所有人到处都可以收吗？不可能的。我们就要有一个权责基础，权责的人说：“哎，你就负责收订单，所有订单你就是窗口。”对不对？我们就要指定一个人来做这个工作。到时候如果说有客户跟我讲说，哎，我下订单你真的没有给我出货，那我就要开始从头追起了。我说，哦，这个员工他是做这个事情，开始追查，就会追查到他，对不对？好，第一个，第二个呢，他收到以后呢，他可能问一个问题啊，我要把它填到我们公司的相关的叫销货单，为什么？因为客户给我的品名啊、规格啊，是他们自己称的嘛，我们有自己的称法啊，对不对？那我们要把它填到我们叫销货单。那这个销货单呢，你会注意哦，它都要求销货单都要序号，为什么要序号？就像我们统一发票，上面是号码都连续的，时间都编好了。我问各位一个问题：为什么要序号？为什么要序号？各位，我们的支票本上面这个支票有没有序号？为什么？不要小看这个哦。为什么要序号？他怕遗漏，销货遗漏。我们按照这个号码，我们就要按照这个号码开始保质，中间不能够有漏号，对不对？所以各位，只要有序号的单据，可不可以？比如说开错，可不可以把它撕掉？绝对不可以，它要留在原来的。所以我们今天去买发票啊，要退货有没有？他都要求你把发票怎么样拿回来啊？看到怎么撕掉啊？他会把它定在原来的发票本上面。他都做呢。好，再问各位一个问题：这个销货上面会填上品名，要填上单价一个总数。我们是出货了吗？不可能，为什么？每个公司都有一个叫信用部门，他在干嘛？在做征信。当初这个公司财务状况不错，公司规模到，我给他的额度是5000万，对不对？那否则你货出了以后钱收不来怎么办？他就去核定，对吧？然后他开始就开始怎么样？哎，你有在额度里面范围里面，如果可以就放行，就开始准备要出货。如果不行，他已经超过5000万的额度，我可能就要。怎么样？我不行，或者要请示总经理说：“哎，你要不要我外给那个人？”总经理要负责的，是不是？好，一关一关的，各位，这叫什么？控制作业，一层一层的流程，我们都会要求相关的程序要执行完毕。所以各位，我们有时候到公司里面去，第一天报道，公司的人事部就给我一个章。各位，这个叫执章。什么叫执章？就是当你把工作做完的时候，你在这个位置里面的工作做完以后，你要在上面什么盖章，以示负责。其实这个点就是什么？控制点。它就是一个控制作业。我问过一个问题：内部控制是谁的责任呢？
谁的责任？内部控制跟所有的人都有关系，看到没有？各位懂意思没有？每个人的位置，那个位置就是控制作用。所以很多人误解什么？因为在所有的学门里面，被谈内部控制只有会计，所以大家误以为内部控制是谁的工作？会计。那会计有这样过劳我们再来。我举个例子来讲，大家都误解会计。会计的这个人，他是最后在确定这个作业有没有完成，该发生的内部控制是不是都已经完成了，才核准这个交易，知道吗？所以他在挑人家的毛病，你有看到？哎，你也不做后，所以来对你啊。大家都以为怎么样？会计找人家麻烦，其实不是，他在看看这个交易过程当中，该负责的是不是都已经完成他的工作，已经盖完了，是负责。各位听懂意思没有？但是每个人都是螺丝钉，都是内部控制的螺丝，包括会计也都只是其中的一个螺丝。各位听懂意思没？所以这个控制作业，老实讲，真的内部控制，控制的要好，有几个重点，请各位看一下。第一个，授权。你的单位这个交易谁授权？好，这样真的。现在目前我们政府很多单位权责授权也不清楚。我们常常看到主管就在问题批评，看到没有？啊，这个是谁的？这个是谁的？推到最后的，没人做了。我们授权一直都有问题。你看这次的这个航空的这个复兴航空。那个权责有没有厘清？对不对？到底谁有问题？到底谁要负这个责任？还在调查，不是那么简单，对不对？民航局一开就说要把这个责任推给谁？推给那个，推给正驾驶跟副驾驶。那我觉得这个东西是过早了。你政府现在就这样，发生事情就先推卸责再说。那到底问题在哪里？如果发生事情太多就不到，小小一个机场发生的频率太高，说不定是设备的问题，说不定是人员训练不足，说不定是气象，说不定是怎么样，各种的很多问题，真的不检讨，那就开始推卸责任，这个是不对的。那也有可能是当然是政府讲，有可能，但是问题是，总是要先调回去再讲，那政府的态度不对。好，这个是我们最糟糕的绩效考。我们所有的公务体系里面，真正能够做到绩效考核的，什么叫绩效考核？你做得好，我就奖励；做得不好，我就要怎么样惩罚？可是你知道吗？公务人员他的薪水是固定的，对不对？我当主管，我如果把你打不好，你就会对我怎么样不满意啊？我跟各位讲，公务机关十之八九是要怎么打的？你甲等和乙等，然后丙等呢？轮流，真正有肩膀的主管，去按照你的绩效来打绩效，微乎其微，微乎其微。我跟你讲，轮流，你总没话说了。好，问你，只要是轮流，后遗症是什么？我的薪水都固定啊，我的奖酬都固定啊，我要利益极大化，知道吗？努力越少赚越多，所以工作又推到不好的文化，会推工作，我能推就推，能不做就是不做，结果你就会发现到，工作都落在谁身上，知道吗？两散一种，这种人说工作能力很好哦。结果他久了就发现，我越能干工作越多，结果不干他会怎么样？他开始不满，开始不满，要么不是离开，要么就是跟你一样同流合污，太退。所以你知道政府问题在哪里？我绩效系统是完蛋。各位啊，不是只有公务系统，包括学校，你看最近那个蒋委员的事情，我跟各位讲。
其实在学界哦，我非常非常担心我们高等教育。老实讲，真的，我们国家的竞争力来自于高等教育啊，知道吗？不是国民教育，是高等教育。你知道我为什么很担心？因为我们所有的高教体系的制度完全缺乏绩效评估。我举个例子来讲，你看我们学校老师的薪水，不管你教什么，哪一个科系，不管你教的好跟不好，你研究做得好还是不好，薪水都一样。有吗？有。老实讲，真的，你看我们学校的高教体系，老师研究做得好，做不好，教得好，教不好，薪水都一样。我问你，高教体系老师是要做研究的，不是只有教书的。如果大家薪水都一样，做研究变成是惩罚，知道吗？会这种意思没有？那我们现在说，那我就要研究就算偏数，所以你知道为什么大家都冲几篇几篇？文章的品质没有去讲究哎，比如文章一篇能比上百篇的品质哦。现在不是，他冲篇数，学文档一年挂150几篇的，为什么？等到你到位置的时候，你有职权告诉你，如果你要怎么样，依附到你的身上，哎，这样挂你，为什么你挂名？因为你的权位重。你在投稿的时候，那个旗杆会比较好上，所以那些大官们为什么那个身上头挂都挂你的，就这样。你知道在国外没有人这样子。哈佛大学的老师，他薪水可能比中医大学老师可能高了几十倍。为什么？你说为什么他凭什么比我多拿那么多倍？很简单啊，人家研究做的教书教得好，他就有。换到好的学校去了，所以我刚才在讲一件事，我们所有的只要政府管制的东西，完全没有绩效评估制度。老实讲，真的，我们的高等教育才是真正的过程教育，大家齐头是平。我刚才很担心说中国大陆，关于到中国大陆，他的高等教育反而是资本主义的教育嘛，他可以同样的学校的不同老师。薪水差很多，那凭什么？不是，不完全，不完全，看你的教学跟学术上的表现。所以各位发现，台湾在过去几年哦，中国大陆、新加坡、香港跑到台湾来挖老师哎，我们很多好的老师被挖到大陆去了。我问你。我们高等教育再这样搞下去，怎么办？像我们的会计哦，现在找不到国外回来。我们会计哦，找不到国外回来，问大家为什么？因为薪水差，他们宁可到大陆，不会到台湾。在台湾出生的哦，台湾训练的，然后去外拿那些会计博士，现在宁可到大陆就不会回来耶。真的，教育的东西是百年树的，百年树的，这个做不好，可能就几十年竞争力就下来了。我们的教育部真的老实讲，真的是很要不，真的要不，什么都要管，怎么管成现在这样子呢？这就是我讲的。管太多的管控，其实老实讲，真的，台湾最大问题在公务体系，这是我的看法。然后我跟有一个老师也是这么看法。你知道，一般来讲，我们去考公务员，尤其是早期的，你觉得是什么样的人？各位可以想想看，早期在学校最优秀的学生会不会去考公务员？会不会？会。为什么？他其实知道那个就是一个酱缸文化，知道吗？
在那边就是一辈子就这样平平庸庸，然后没什么挑战，对不对？所以什么样的人会进入动物体系？不能说笨，个性保守，不太愿意冒风险，对不对？是不是这样的？进去以后，我们所有的制度就由他们来设计。所以有一个很快捷的一个长辈都在讲，是吧？各位如果不同意也没关系。他说台湾是三流人才在里面，领导必有人才。你同不同意？老实讲，真的，我荣幸的同意。你可以不同意没关系，为什么？从政府很多的管制制度的视角，就是这个样子。三流的人才在定制。我刚才，讲到美国，我刚才讲一讲都忘了。我个人认为，美国人民的素质没有很强。各位，你到美国去逛逛街看看，好像真的，我觉得他们的素质没有，但是我觉得我没有人质的，我觉得我没有任何。可是你知道美国为什么强？会觉得美国为什么强？他们国家的制度是由精英分子，美国精英分子也没有很多哟，他们由精英分子来设计整个政府制度。我不管哪个政党上去执行，他就按照这个制度来做。制度一开始就设计好，这个国家、这个政府就会强，这国家就会强。我觉得德国一样，在制度设计的非常漂亮。你看看人家的那个什么，那个封闭政策，那个什么那个你叫做什么环保那个电影，我们马政府都不知道啊。马政府讲，哎呀，我们也是学德国，德国怎么样？人家马上要吐槽，那你就拿苹果和鸡蛋。好，这个真的，德国人在做，他们在环保上面在做。其实我们远远的基于啊，真的，人家的风力发电到什么程度？太阳能发电到什么程度？他们现在很多那个房屋上面都有太阳能板。太阳能发电的时候，它的储存起来。我用不好，我卖给怎么样？卖给电力公司。如果阴天电力不够，我才用什么？我才用电力公司的电。人家是站在做的，我们要和你，一直要和你。我问个问题：台湾有和你能做和你的吗？那老实讲，真的，以台湾这种台电的管理制度，哪一天会出事情？各位来讲了风险评估，我的第一个挑战就是风险评估。你不要跟我讲说基于我一旦出事，台湾怎么办？糟糕喽！各位知道吗？糟糕喽！我们问个问题：核是更不能运转，你各位知道核是为什么不能运转？是拼凑。我第一座营造厂。地做一个，他承包过合适的工程。他跟我讲说他是什么？因为台电第一次自己带核电厂，他很多的工程就是发包，他发包就分包，知道吗？然后还有大包在小包再包下去，在盖的时候中间没有协调，很多事情没有衔接，做完打掉再重来。我有工程只要打掉再重来，差非常非常多。公务员的心态，我举例子来讲，测量，各位知道测量很重要，知道吗？对这个结构啦，很多很重要。各位有没有看过房子盖到越盖越歪，越盖越歪？有啊，测量没做好，你知道他怎么测？他说，我测量好了以后，公务机关就是台电的派人来检查，说，他站在旁边看，人家测量是给我看，我就在旁边看。我说他亲自去测量，我说厂商自己测量，他当然要测量原来的东西。那这样有什么意义？他们就这样子做事情，然后呢协调，白天九点说要捅，他拿捅，一般稳定。这边没协调，那边没协调，到半夜哦才开始换架。工程正在旁边等哦，你看那个预拌水泥，等到刚开始的时候是这样的，等到要换。工人从早等到晚，他已经没有心情了，你知道吗？
你这样工作多久啊？所以合适，不能够运转。政客、啊、大概钱都应该拿到，再分给。钱都跟你拿，做不起，放倒一头。所以大部分是绝对不能带，绝对不能运转。一切都救了，还带他运转什么？台湾没本钱的话，可以。一旦出事，台湾怎么办？知道？你知道？知道你恐怕不会。就是这样。很快啊！啊，资讯处还有实体的控制职能分工，刚刚有讲过哈。所有的控制作业都要职能分工。各位记得一点，什么叫职能分工？我们要把这个交易。一个教一个事分成好几个阶段，由不同的人执行。为什么？他可以前后监督。你前面做好，我后面的可以看到。这个叫职能分工。啊，就像刚才管钱的不管账。我在做决策的时候，我不能自己来给我做的话，我要个独立的机制来决策。那这个基本上来讲，就是我们。相关的控制作业流程，来确保我们高层所下的指令能够确实的被遵守，这样运作起来才会有效率和效果。那最后一个要素呢，我跟各位讲一下，就是什么监督，我们叫追踪。我跟各位讲，各个制度都一样，这个制度要能够成功，一定要有一个机制，回过头来检视我们的内部控制所有要素。是不是随时随地都是有效在运作，而需要修改的时候，它就需要修改。那提醒这个主要需要修改。我老实跟各位讲，台湾有太多的内部控制定了以后没有在做，形同虚伪。我就我们会计立场来讲，你看我的经济，我下礼拜三经济部中小企业主都要我去跟我谈，因为他觉得我讲的有道理。因为我们那个立法院刚通过那个商业会计法修正，各位知道我们商业司哦是主管所有会计事务的最高的行政机构，经济部商业司。我常常问他说，台湾的中小企业有总共有130万家，他自认为说这个都是我管，你有在管吗？你有在管吗？他没有啊。然后他就说，自称为这个公司都是只有我管。那我为什么要这样讲？他进行一个叫商业会计法，要求企业应该怎么做会计的处理。如果你没按照这个处理，他是什么？他是要他有刑事责任的，做假账的账载不实，要刑事要关的喽，不是只有发钱了事喽。我问各位一个问题，你知道他定的会计原则，各位知道会计处理会计的一些相关的法规吗？老师讲这个。他脱离现实，很多中小企业他根本没有按照我们的商业会计法，他不遵守有很多原因，是因为商业会计法很多定的是不切实际。各位听懂意思没有？可是平常哦，企业没有按照这个会计商业会计法来处理，你也不管他，所以严格来讲，中小企业所有的企业几乎100%都是违法，然后他也不管的。所以他报表不需要跟他申报，他也不管。你们讲说，那不是形同虚伪吗？我跟各位讲，后遗症在哪里？后遗症在这些企业，万一他将来诉讼上法院，我跟各位讲，上法院很多都从账册来看，你发生什么交易，我就看账本，因为他的账本都没有完全按照商业会计法，那不对的，每一个都是违法。在诉讼的时候，老师有证明，你只要主张一件一条就可以，他违反商业会计法，那个公司一定有罪。到时候呢，你就会发现，好，二法一法，二法就一法，你有无奈。像很多的诉讼是什么？很多的中小企业在诉讼的时候，两派的股东哦，
我就碰过好几件，好几个案件。他什么呢？他就说，哎，你没有股东啊，什么意思？这个股东啊，因为这个资金可能进的不是很好，这个股东往来就投入到几千万到，你借钱给公司，知道吗？可是另外股东呢，他最后不想承认你有股东往来，知道吗？借钱给这家公司，他就跟他讲说，你看嘛，账本上都没有往来，你没有股东往来，这是让他知道的。那他就是要让对方说，你要么就承认这个没有几千万的股东，要么就是你就吃那个记载不死，你要干掉你要做，后面那条就叫坐牢了。结果你就会发现，我们司法系统就不会站在正义的一方。我们碰过好多案件，所以有时候政府就跟他讲说，如果说今天你要管，你说我要管这个，你就要确实管，就像金广瑞一样。我们的上市上柜公司每年每季每半年的报告都要跟谁申报？金管会哦，金管会看下来看说你有没有按照我们的所谓的一般公开会计原则来处理，没有的话会派人去查，那才叫监督嘛。结果上面是这种法令就会循规矩矩，那我们花了好多时间去想要去改这个商业会计，会又发生什么事？我觉得台湾最大的问题应该在立法院其中之一。进去以后，立法院发现，哦，这个法律如果这样改，他的权力会小很多。他自己提另外一个版本，在这样改完以后，你会发现，台湾的法律又要完蛋。好像真的，立法院，台湾现在 M 型社会，贫富差距很大。我跟各位讲，立法院要负很大的责任，他很多的法案的通过都受到谁影响？所以各位，将来在选立法委员的时候，请拜托，真正能够帮我们讲话的，要投票。财产会养立委，那么财产会养立委。所以各位啊，如果你要让我们台湾的社会更公平，真的要选出真正能帮我们讲话，而不是帮财产讲话。好像真的，台湾房价这么高，你可以讲。房价真的，你只要税法修一修就可以解决喽。问题是这种税法修不过，为什么？到立法院马上就会改掉。谁？财产跟你讲，这种法案不能通过。民生必须的东西长得这样，对不对？所以各位，内部控制很重要一点。做的就要有监督，你有没有做，你要知道，而且你做得好，要讲；你做得不好，要知道。好，我现在跟各位讲这么多，各位只要记得，我们时间差不多，因为个人时间都很赶。我问各位一个问题：内部工作要做好，其他要素。所以各位不用担心，那个都在今天讲的上。好，因为我相信你们后面十分钟还有一些课要上。那今天大概让各位了解一个组织为什么内部是那么重要。那不晓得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这种议题话会比较严肃，内部控制是管制的一个，所以各位，能够撑到这边也不容易的。好，请坐。而现在的存折的问题，存折的问题，看没有正确的监督，而且没有那个真正的说法。如果执行者有说法，外面有真正的监督执行的话，那这跟我讲，监督到最后还是很重要，你要落实。你没有做，要有一个机制来告诉你没做，我要处罚你，对不对？你做得很好的。我跟他讲的，这个机制一定要有，否则到最后就是这个制度就变成没有牙齿毛。啊，你告诉我，那我怎么应对？台湾有很多人这样，执行的时候看人，有些人做了有事，有些人做了没事，这是很糟糕。那我们那个村长到选举的时候也有遇到司法不公的，
甚至被拿到手冠。但是我这些学弟又有专业，看到没有？如果你不弃权的话，我等下拿出另外的录影带要攻击。所以这个司法的话，他的司法的东西真的是要好好做。请问教授，你支不支持我们民政府执政之后，你站在我们这一边，让我们台？支持不支持？我老实讲，就是怎么让台湾人民生活过得更好，就是一个好政府。那是正确的，因为老实讲，对不对？才接触第三次，历史的发展我还没有搞得清楚，因为我到底站着，我从来没有学过。那当然这个可以再进一步谈，但是我觉得台湾现在政治的发展还不是很健康。老实讲，真的，如果你问我现在自己的看法，这个政治要清楚，一定要有智慧。台湾现在虽然有两党或三党。可是我现在最大的问题是，他不是真正政府政治。我一直都很相信一件事：一个好的政党政治，这个党不可以从事党员事业。所以国民党，我觉得一定要让他党长怎么样，归零，才有办法恢复到竞争，好的人才出现。我现在起码讲真的，我觉得要让政治真的要有进步，真的就是要把党产先拿掉，没有其他的，其他都讲，人都在跑，他都要听党意啊，因为他不提名，他不给钱，他就不会选，他就选不上。所以你知道，国民党即使有好的人才，他也都必须要接受整个共党的控制。我想真的，他的性质跟共产党是一样的。所以各位啊，管时间了、啊。如果你问我，我只希望在两上面啊，国民党的党长先清空，然后再来慢慢的努力，慢好的让他上去，这样才真正让好人的才能上去。我相信我们的政治人物里面还是有不错，只是他不一定会出，但现在是不是他不一定会出？那你说，老实讲真的，我现在还不是很有概念，因为我们这个。整个这个政治体系不是透过选举出来的，那将来怎么运作还有概念，这是所以这个问题大概怎么提各位同学，我们下课休息一下哈，5分钟，好，等一下尽快进来。